Snoop Dogg. You know I'm on it all. 我操你妈的！喂，啊，去哪里教啊？我等现在等下我也教。我这。It's the motherfucking DRE. Dr. Dre, motherfucker. 老弟咋了？你干嘛？吹呀！干啥呢？这他妈脚给我缩了的！大会呀！老板，来听一下。好。赵总监这件衣服可以吗？你干嘛？给我搓到脚后跟，那还把搓到脚前了不用紧，他妈搓到脚后跟这么费劲，这一天我不用紧，我自己来，我。哎我操！词儿都整傻了。作为一个男人，一定要有战士。傻逼！呸！
老铁们，双击就跳，双击就跳啊！老铁们，看片老铁。小弟，帮我洗一下。给我洗干净了。我哪是干这活的人呢？你别他妈闹！这他妈没人跟你说，你像个嘚儿似的，你是真嘚儿，真他妈烦人！吓死我了，你告诉 The motherfucking Eagle Double G. Snoop Dogg. You know I'm mobbing with the D.R.E. Yeah. You know back up in this motherfucker. So play the weed out there. 来哥，就上半天了啊！就上半天了啊！他们有病呢！哎，阿川，拿蒜敲我这边。你来了个？嗯。哇！哎。这个看一下这个视频有什么不同？我操！我操！好的哦，别生气啊。好的，兄弟啊，我们先体验一下，给我50块你就赢，好吧？来。怎么拍的？老铁们，今天就不拍搞笑段子了啊，给你们表演个吐烟签。哎，操你妈呀！看好了，老铁们。哎呀！什么东西啊？
了。